幺八最新销量榜更新了，来看看4大家电里卖的最好的都是谁。空调这块啊，直接神仙打架，但第一名呢还是被老神机美的库省电拿下了。5.3的 APF 值加上1.6排的冷凝器和电子膨胀阀，还支持60度的高温制冷和内外机自清洁，配合上1400的价格，确实还行。但如果咱想要更有性价比的，可以看一下它的子品牌华凌 MX1 Pro， 外机用料呢更扎实。再看明星，有点意外，小吉零线508 Plus 拿下榜首了 ，Como 的528和美的的550竟然排它后面，你就看配置吧，单增压器、单循环，除菌净味也就是个基础的离子净味，更着效是它那深度650毫米，你做嵌入还得突出一截。完了价格3760。这不对劲儿啊，兄弟！你今年的冰箱市场多卷呢，同价位你要嵌入要容量，海尔的485、东升515、TCL 冰淇淋哪个不比它强多了？电视卖的最好的呀是 TCL 的 TCL Ultra， 6300呢就能买到85寸 QD 亮字点电视，3000的亮度，1568个万向分区，关键啊还用上了万元电视才有的蝶翼星耀屏，观影效果它是直接拉满。洗衣机呢，小红莓3.0拿下榜首，这个确实有实力，毕竟从23年到现在人都出3个版本了。当家的水魔方呢还升级了5大悬浮流，衣服洗的那是又油又干净了，纯平全线的设计啊，做工质感啥的那也是拉满了，全能机皇那真是实至名归。